来来，请用茶。这可是上等的普洱，一般人啊，我都不舍得拿出来。说吧，首次登门拜访，有何贵干？最近你的女儿米多和我们家小宋来往很频繁。当然，他们在谈恋爱。谈恋爱也不能耽误学业。你知道小宋马上要去参加华斯特钢琴大赛吧？你应该也知道，这场比赛对他来说意味着什么。你更应该知道，如果他输了这场比赛，后果会有多严重吧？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会限定他们的见面时间。很好，要的就是你这句话。为了这场比赛，习总准备了很多年，不能有任何的闪失，必须获胜。没错，年轻人谈恋爱有的是时间，不能急于眼前这一两天。很好，我要的就是你这句话，那就麻烦你好好的照顾习宋，以最好的精神状态迎接比赛。你放心，小宋这儿有我呢，至于米多就要看你了。没问题。哟，太好了，没走呢，留下来吃晚饭吧。啊，不用了。别客气啊，咱们这是邻居住着，再加上那种关系，说不定以后咱们是一家人了啊。还是留下来吃吧，习宋跟我们家的口味一模一样，正好让你尝一尝什么才是他最喜欢的。好大的口气啊。那我倒还真要见识见识了。北江备菜。学校扩大招生了，比往年多了将近两倍，连我那蠢蠢猪的表妹都考上，所以你肯定没问题。不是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到底查成绩了没啊，祖宗？喂，你在干嘛呢？我说的话你有没有在听啊？喂，喂，不会吧？各位，你又要去哪儿啊？不许找习宋，过来吃饭。为什么呀？你能不能懂点事情啊？他马上就要比赛了，要专心准备。你没有事情不要去骚扰他，好吧？没错，女孩子家家的，稍微克制点啊。哎呀，我去找小敏，不去找他，拜拜。吃啊。你没事吧？哎呦，大不了复读呗，四天又不是什么名校，稍微上点心肯定能考上。我呢是希望你能来的，跟我做个伴。听说陆亦游也考了四天，到时候我们三个臭皮匠又能在一块儿了。当然说到重要的还是习宋，远距离恋爱肯定成不了，所以一定要慎重啊。苏米多，你没进四田，你怎么能没进呢？我改志愿了。什么？改志愿你不告诉我？哎呀，我真被你坑死了。被我坑死了？对呀，你考四田不会是因为我吧？废话，不是因为你，难道是因为音乐啊？你有病吧？这是高考，又不是过家家。所以我现在被囚禁了，我差点没被我爸打死。我妈直接气病了，我现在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管不到你了，你自己自求多福吧，挂了。喂，复读，老妈应该会举双手同意吧？可是，万一复读了还考不上怎么办？唉，我真的不想和习宋分开，整整四年，隔着1000公里。到时候就真成偶像和小粉丝的关系了，怎么办啊？难道我真的还要再读上一年吗？
梁哥，看来考得不错嘛，他要闲工夫出来瞎溜达。梁哥，你是一从思田毕业就留校工作，还培养出了齐松这么优秀的钢琴家，你跟校方的关系一定很铁吧？怎么，想进思田靠自己，别指望我给你搞什么黑幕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文化课我肯定自己考，但是面试你能不能帮我说两句啊？哎，不对，苏米多，你不是想复读吧？我只想复读啊。